现在王晨玉暂时排名第一，44.793分。而在前三轮比赛排名第三的福州选手陶思妍，现在是掉到了第六的位置。你们看刘婷婷的成套动作。1080，这是个一组的难度动作。哇，这是后团加转360，单腿立转700，一般是四组的非技巧性的动作，再加上四组的技巧性动作，这是运动员的整个的编排。看他的结束动作。团两周落地站得非常稳，非常的完整，非常的完美。应该来讲，刘婷婷也是成功的完成了自己的这一套的成套动作。王存玉目前是排在第一，但是刘婷婷呢，现在分打出来之后，看看会不会发生变化。就目前而言，王存玉、卢玉飞是肯定能够跻身前三名，但是关键就是能否拿到这个冠军。宁波选手罗欢目前位居第三，但是相信刘婷婷的分数一打出，他肯定就要落到第四的位置。现在现场的裁判将为刘婷婷进行最后的打分。确实这一套的这个表现非常的这个出色。好了，来，你看你们乐教练都乐了。谢谢。从表现上来看，应该来讲，冠军基本上是归属于刘婷婷的。分数打出13.65，刘婷婷的自由操分数13.65。